学的方法，因为它是一个抽象的类别，所以会需要实作这个方法，就 onclick。 那里面要做什么事情呢？基本上就是当我点下去之后的话，我们的需求是这样，把这个三个怎么样呢，这三个资料先读，把它存起来，包含什么呢？包含就是身高、体重、性别。所以呢，这边我有注解了，在云端上面也有这个画面，就是我取得上面的资料。那怎么取得呢？就这个地方的话，我想我们很简单，就是宣告一个 double 身高，有没有体重，然后用什么呢？用 double 点 pass double 把这个里面的字串 get 出来，然后呢再读到里面。所以身高体重存在这个变数里面。再来性别，那性别当然我这边是判断什么呢？ RB1 是不是有被点击，这是一个逻辑。如果他有被点击，表示男生，所以我这边用一个字串好了，我们这边用一个 sex 预设值空字串，然后呢里面如果是男生就 M， 女生的话就是 F， 所以会有三个东西传递。那特别注意，我已经把这三个先抓出来，对不对？抓出来之后，我要怎么样按计算，能够把这三个东西传给下一页面呢？按计算的时候特别注意哦，能够切过来，我必须利用一个叫 intent， 所以这边的话，我宣告一个 intent 这个类别啊，把它实体变成一个 intent 的物件嘛，那这个物件里面的话，有一个方法叫做什么 set class， 也就是说，透过这个 set class 呢，它可以由原来的 GDD 零一，特别注意哦，我这边是因为我的名称叫 GDD 零一，如果你不是叫 GDD 零一，请你改成你原来的名称，也许叫什么 main activity 都可以，然后也许你原来是这个，然后点 list， 因为现在我们是在这一个这个类别里面，所以后面再加个点 list。那我要怎么样呢？要把主控权交到 GDD 零一底线 child 的话，后面记得哦，点什么呢？点 class。那它原来特别注意哦，为什么是点 class 呢？它原来是点 Java， 不过呢，因为我们在执行这个 app 的时候，它一定要 compile 成一个 class 哦，所以这地方的话，你 compile 之后的话，一定是点 class， 而且它是一个类别由这一个转移到这一个。那特别注意这两行就是怎样，就可以把下个页面给启动起来，就两行。但是我们还缺什么？带三个资料。那怎么样带资料呢？因为就像 email 信箱，你要附加。